规日要让学生会当学习到搁较侪才艺。国旗国中小伫七几年成立国乐社，虽然社团内面的乐器设备拢毋是真充足，有一挂甚至是老师家己来提供的。不过每一位学生游玩拢是真认真练习，对一开始成立到现在，学生的表现是一点一滴豆豆啊进步。除了伫馆内比赛当中来得奖，同学也会伫各社区来进行表演。未来国乐社也将会来加入流行音乐的素材，和国乐变了更加活泼，受人欢迎。摕到手中的乐器，学生认识一条又一条的歌曲，因就是高溪国中小国乐社的同学，大家拢对国乐有了满满的兴趣。我当初想要进来国乐社，是因为小时候都会看那个古装剧，那古装剧他们会用到乐器都是国乐，我就看他们弹乐器，就觉得他们很帅，然后很有气质。学二胡的时候，有时候会音按不准啊，然后会破音之类的，然后那个。有时候手会很痛，然后会流血。为着让学生学习到更加侪无同款的才艺，学校才会成立这个社团。虽然这些学生拢是到高中以后才来接受国教，社团的设备也不是讲真充足，但是大家游玩拢是真认真的练习。我们成立这个的时候，是我们是完全从零开始，甚至连个场地都没有。那我们就借由有一些是属于社区民众，他们可能曾经学习过，然后觉得他换琴了，是从那种最基本的那种二胡开始慢慢练来的。从一开始的青训甲熟手，看到学生会当豆豆进步，指导的老师也表示心情是非常的感动。未来也会将流行音乐加入社团当中，增加学生学习的兴趣。目前我们国乐社的学生都是。上了国中之后才开始学习，然后我们也试着让他赶快对这一块产生兴趣。那我们会有一些流行曲啊，或者是古典曲的练习，让他们增加他们的兴趣。如果说国乐社有什么困难的话，应该是人数。我们有一些像是鼓手还有古筝，目前都还没有人来接。那我们已经在。尝试融合一些流行文化。虽然社团内底设备唔是讲真充足，但是大家游玩拢是真认真咧练习。因为同学知影，如果会当摕到更较好的成绩，安尼才会当予资源和更较侪人来加入。记者江怡，长报道。